春天那么美，该用什么理由和你分享？当樱花开得漫山遍野，粉色信笺把那浪漫写，明亮的小情歌就与这四月天交织出最美的季节。拥有一整片的粉红花海是年少时梦寐以求的愿望，樱花树下的秘密也已飘向远方。就让这黄昏吹着风的软，微光在花蕊中闪，一切万物生长。是啊，这样美好的日子还有好多好多年。